养兔朋友们大家好哈，今天这个兔子就是因为受凉，这小兔子的话，它这个吃奶的时候爬到外面之后，那个门堵住之后，这个兔子出来了，有呼吸道问题，就是感冒引起的，可以看一下哈，这小兔有点感冒引起的，看鼻子上面，有点湿湿的，是不是？有点流那个白鼻涕。这个兔子的话是前期症状哈。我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兔子呼吸道它是怎么引起的哈。第一个的话就是忽冷忽热，现在因为是冬季了，因为忽冷忽热的话，忽冷忽热引起这个兔子这个呼吸道问题是特别多的哈。还有秋季也会引起呼吸道问题，也是比较多的，基本上都是说，波氏杆菌呐、巴氏杆菌呐，还有肺炎克雷波氏杆菌的这3种，就是说引起的鼻炎、肺炎、支气管炎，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，特别多哈。像兔子流鼻涕啊、打喷嚏啊，这些。还有兔子后期的话，仰头呼吸形成肺炎了已经，仰头呼吸的话就比较严重了哈，这一点大家一定要注意。今天的话咱们给它治疗一下哈，不管是鼻炎、肺炎还是其他的，基本上1斤就可以搞定哈。它小兔的话，每公斤的话只打个0.2就可以了，我们可以每公斤的话只打0.2就可以了哈。我们可以肌肉注射，也可以皮下注射，都可以。今天咱们给它皮下注射哈，看一下。扎到皮下，打1斤就可以了啊。像肺炎那种哈，基本上打2斤，100%好。打1斤就可以搞定了。像这个的话，对兔子，像兔子的话，就是说怀孕母兔、哺乳期的母兔都可以用的。因为现在的话，我给大家讲一下哈，有很多养殖户它这个兔子哈。出现呼吸道了，他没有注意，没有重视，兔子流鼻涕打喷嚏，但是它吃食是正常的哈，吃食是正常的，但是兔子会出现什么症状呢？它会出现偏瘦，然后干吃不长，还有点，就吃东西它也不长，背毛比较凌乱。你看这个兔子，它都有一点偏瘦，跟它同窝的兔子的话，基本上都有，就是说1斤多了，这个兔子只有这个七八两，就这样子。我们可以就是说，在养殖当中一定要进兔圈之后先观察兔子鼻子上有没有问题，再观察兔子这个就是粪便有没有问题，然后吃的料有没有吃完，这几点一定要注意。像冬季的话，我们给兔子预防呼吸道的话，一定要预防2遍，用粉剂的给它预防2遍，基本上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像这种个别的兔子的话，我们用煎剂就可以了，基本上1斤就可以搞定了。不要等兔子就是说特别严重了，然后我们再想着给兔子去治啊什么的，预防为主，大家一定要记住哈。